白星笛鯛俗称花臉、红鱼、白点仔，肉质相当鲜美，颇受大众欢迎。辨别的特征为体背侧线上方有一明显的小白点，喜欢栖息在珊瑚礁或岩礁区外围的海域。白星笛鯛以小鱼及甲壳类为主食，由于具有凶猛的捕食性，因此将白星笛鯛与其他鱼种混养，控制池中杂鱼及小鱼，避免浪费饲料与消耗水中溶氧，可以提高其他鱼种的养殖效益。